没想到呀，来到我们祖国的最东极，却经历了今年环国游最大的一场风。说真的，在新疆、西藏都没有这么大的风，这会儿还在刮风。从昨天晚上开始，我们的一顿饭呀就被沙尘暴所埋没了，一直到现在为止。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车都是不停在晃的，现在是风雨交加。听一听外面风的呼啸。外面下大雨，车里下小雨，整整滴答了一夜。昨晚一直到现在风有多大，把这个国旗杆都给刮断了。但是我要拯救一下它，我再不把它弄上来，掉到江里面了。掉到江里面再往前，它就飘进俄罗斯了。这个江的前面呀，就是乌苏里江和黑龙江在前面汇合，然后就往俄罗斯流去。好了，这样它就不会断了，可以继续迎风飘扬了。班长，吃饭啦！看看我们这就餐环境，哎呦我去，这风没办法呀，我们没有房车，只能这样吃饭了。你看这风大的，哎呀，这就是床车，这一点不好，风餐露宿的，确实气候比较恶劣。看看我俩中午吃的啥，就简单的吃个粥吧，简单的午餐好了。昨天剩的羊肉汤加点米饭，盛，你多来点，咱俩就一人一锅抱到车里吃吧，不然太冷了。我再给你个咸菜和那个咸鸭蛋。虽然不能像房车一样在车里做饭，但是做好了能在车里吃已经很知足了。出来旅行嘛，除了诗和远方，其实还有更多的柴米油盐、恶劣天气，一切都要面对呀。最起码车里还有个桌子。我今天就要离开祖国的最东边了，来了2天，天气也不给力。昨天刮沙子，今天下大雨，刮大风。从此以后，我的环国之旅只剩下一路向南了，因为东北西3个方向已经全部走完了，一路向南，最后到达中心。没有想不到，只有做不到。甲壳虫也是能当床车的啊，尤其是小姐姐们是特别喜欢这个车的，特别的萌。这个车呢，就是前面看是一个样，后面看还是一个样，前后差不多，但是同样可以在里面睡觉的。大家一定很好奇吧？这个车在里面怎么睡觉？我们先卖个关子，因为小姐姐今天要往前走了。随后我们碰着了，给大家拍一下里面，因为它这个铺床有点麻烦。录音机给我们找好。